不出来，或者即使吐出来的话，很快蒸发，只是燥痰。如果是大那种燥痰，就是清燥救肺汤症。如果痰有热腥味的，那是热痰，那是痰热；如果痰有甜味的，那属于痰湿；有咸味的，属于肾虚。好了，第4个，我们谈论治要点。在治疗上，外感咳嗽驱邪为主，建议宣肺；内伤咳嗽呢，属于正虚邪实的，要攻补兼施。如果是正虚为主的，要扶正为主，兼以驱邪。那论治上有哪些方法呢？首先要调肺气。调肺气可以有这么几个方法。第一个是宣肺降气。注意啊，宣肺降气。外感病多用宣，内伤病多用降。当然，肺虚的不能够宣降太过头。心为散肺寒的，哎，这是用于外感的呀，外感风寒的呀，常用什么？麻黄、杏仁、桔梗、苏子。心凉宣肺泄热的常用什么？桑叶、菊花、牛蒡子、折背木。那这治疗外感。心为降逆止咳的，治疗内伤。常常用紫菀。我们上学的时候，这个菀字啊，没有中间那个宝盖，我们念紫苑。那现在我发现书上也罢，药店的药柜子上吧，还中间加了个宝盖，念紫菀。其实这紫苑和紫菀是一个东西啊，东吴花、白钱、玄府花。如果是心凉降逆止渴的，用桑白皮、枇杷叶、前胡、折背木。我在这儿给大家复习中药，让大家再回忆一下外感的咳嗽和内伤的咳嗽用的药应当是不一样的。刚才谈了调肺气了，调肺气的第一个了啊，宣降肺气；第二个清泻肺热。外邪所导致的肺热用什么？金银花、连翘、蒲公英、地丁、鱼腥草、板蓝根。久病或者内伤所导致的肺有痰热、肺有腹火的，哎，用生石膏、知母、地骨皮、青黛、黄连。注意外感的肺热和内伤的肺热用药不一样的。如果热伤津液兼有口渴的呢，用天花粉、芦根；痰多的呢，加折背、瓜蒌皮。这是清泻肺热。第三个，温散肺寒。外寒的用麻黄、细辛、荆芥、紫苏，配桔梗、杏仁。内寒兼水饮的用干姜、细辛、桂枝、麻黄、百部、紫菀和冬花。好，调肺气。第二个，祛痰饮。清滑热痰，用川贝、前胡、瓜蒌、天花粉、海浮石、海蛤壳。百阴虚呢，配滋阴清肺药。温化寒饮，用桂枝、干姜、五味子、细辛半夏。当然，脾阳虚的啊，脾气虚的，配白术、茯苓、苍术。脾虚寒重的可以配附子、肉桂啊。如果水饮内盛，阻碍脾肺气机的，配枳实、枳壳、厚朴。燥湿化痰啊，第三个是燥湿化痰，用半夏、陈皮、白术、茯苓、苍术。当然，脾虚的你就可以配这个
党参、人参之甘草，可以重用白术。痰是重的，用辛温化痰、降逆的苏子、白芥子、莱菔子，这是大家很熟悉的3次养心汤，滋丸款通话。润燥化痰，用于肺虚津少、咽干口渴，要辛凉甘润，生津润燥，用生地、麦冬、沙参、天花粉旋参。还可以配降逆的玄武花、前胡、贝母、瓜蒌、桑麦皮、枇杷叶作为补助。燥痰多兼有气虚，气不化津，这个时候可以用补气的药，像人参、茯苓、白术等等，益气生津。第3个补肺虚，养肺阴，用于燥热伤阴耗津，或者久病肺的气阴两伤，用百合、麦冬、生地、沙参、阿胶、玄参。补益肺气，用人参、党参、黄芪、甘草、茯苓、山药，收敛肺气，这是治肺虚症的辅助方法，是在补气养阴这个基础上配摄敛肺气的药。酸收的像五味子啊、柯子啊、五倍子啊、白芍啊、米壳啊、龙骨、牡蛎啊。但是注意，有痰的先用化痰药，收敛药不要过早用，只有久咳正虚啊，才用收敛药。收敛过早啊，会使痰不容易排出。好了，我们谈了辩证要领，谈了论治要点，接下来就举一些常见症候治疗的思路。先举外感的，外感不是3种情况吗？风寒、风热和燥吗？我们先看风寒袭配。所以它的临床表现，我的课件呢，我们课下课之后可以发给大家，大家可以下载啊。主持记着啊，这个课件是公开的，可以发给大家。所以这里的症状我就不照着 PPT 读了。风寒袭肺，有了这些症状，我们就可以诊断这是风寒袭肺。治法疏风散寒、宣肺止渴。选方是什么？3奥汤。3奥汤是从麻黄汤里提取出来的，奥是别扭的意思。为什么叫3奥汤呢？麻黄汤的甘草是治的，麻黄是去节的，杏仁是去皮节的。可是3奥汤呢，甘草不治，用生甘草，麻黄不去根节，杏仁不去皮节，所以和《伤寒论》的那个麻黄汤正好闹着别扭，所以把它叫做3奥汤。这是我的理解啊。3奥汤和止嗽散合方加减。我这儿举了一个方例：杏仁、桔梗子紫菀、陈皮、荆芥、苏叶、甘草，在这个基础上再进一步加减。如果风寒重的加麻黄，加湿的加法班夏和厚朴。这是风寒袭肺。第2个，风热犯肺，它的临床表现：咳嗽频繁剧烈，呼吸气粗或者咳声嘶哑，咽喉干燥而疼痛，咳痰不爽，痰粘稠或者稠黄，常常伴有鼻流、黄涕、身热、恶风、头疼、身上酸楚不舒服、口渴有汗，这些表征。舌红苔薄黄，脉浮数或者浮滑。治疗呢，祛风清热、宣肺止咳。方的大家想到了，用桑菊饮加减。我这里也举了一个方例啊，大家下去。第3个，风燥咳嗽，不是风寒、风热、风燥吗？它的临床表现：咳嗽连声作腔，
没有痰或者痰少而连连成丝啊，我就遇到一个病人啊，他从嘴里头往出拽这个痰，拽出啊，连着这么长的一个丝来让我看，不容易咳住，或者痰中带有血丝，咽喉痒，咽喉干，嘴唇鼻子干燥，口干，有的可以有鼻塞、头疼、微恶寒、身热等表证，舌苔脉象都符合风燥咳嗽。治法疏风清热、润燥止渴，有2个方子供大家选择，一个是桑杏汤加减，我后面附了药物供大家参考。如果是凉燥呢，用杏苏散加减，也附了方子供大家参考。好了，外感咳嗽就这3个类型。第2个内伤咳嗽，第一个症候痰湿蕴肺，它的临床表现大家下去自己看。但是这种痰湿咳嗽和他吃饭有关，这种人吃的特多，人比较胖，吃了肥甘的、油腻的、甜的食物之后，咳嗽加重。治疗健脾燥湿、化痰止咳，用2陈汤配合3次养心汤加减。我下面也出了一个方例供大家参考。如果久病脾虚、精神疲倦的，你可以适当的加健脾气的，像人参、党参、白术、甘草、茯苓这类的药。第2个，痰热郁肺，它的特点是咳嗽、呼吸急促、吐痰黏厚或者稠黄，咳吐不爽快，或者有热腥味，或者吐血痰，胸肋胀满，咳嗽的时候牵引胸肋疼痛，脸红、身热、口干想喝水，舌红苔黄腻，脉滑数。用清热肃肺，我这个肃就是收的意思啊。化痰止咳，用清津化痰汤加减。这里出的方例供大家参考。如果是痰热伤津的，口干舌燥，那你可以斟酌加麦冬沙参天花本。这是内伤咳嗽的第2个，痰热郁肺。内伤咳嗽的第3个，肝火犯肺，咳嗽气逆，只要一咳嗽就是一阵儿，常常感到痰粘滞在咽喉，咳不出来，或者痰带血丝，它伴有胸肋胀痛，咳嗽的时候呢，牵引的这个胸痛、肋痛，口干苦、急躁易怒，或者脸红、目赤，而且这种咳嗽常常随着情绪的波动而波动，舌红、苔黄少津，脉弦数，用清肝泻肺的方法来治疗，用淡葛散和泻白散加减。淡葛散现在有的药店本身就有，如果有淡葛散的话，我们就用淡葛散5克不包起来煮，或者也可以多用一些，8克、10克都可以用。淡葛散是由清代和凯克壳2个药所组成的，它是清肝的、清肝火的、化痰的，它是治疗肝火犯肺的一个有效的小方。我想大家都可能读过这样一个故事。宋朝年间，
某皇帝的妃子得了咳嗽，几个御医治疗都没有好，最后找这个李大夫、李御医来治。李御医用一般的方法也没有效，皇帝限定他几天给他妃子治好，说如果你治不好，你就别在这里当大夫了，你开了。所以他正在束手无策的时候，听着门外有人喊卖咳嗽药，卖咳嗽药，他赶紧让他的家人出去买了不少回来。他发现都是包成小包，打开是一种淡蓝色的粉末，闻闻没有什么特殊的气味。他把2包合成1包放在杯子里，冲完了一喝，没什么味道，也没什么感觉。他知道这东西不是毒药，于是他就带到皇宫里给那个妃子喝了。没有想到喝完了，当天晚上咳嗽就缓解多了，皇帝就赏了他很多布匹啊、金银呢。结果他更紧张了，皇上要问我用的什么药啊？我从走方郎中那儿就买了1包药，我都自己不知道是什么。这样皇帝还不杀我的头啊！所以他赶紧让家里的人满京城去找这个卖咳嗽药的，最后终于找到了，把他请到家里，好吃好喝的招待，说：“哎，你那个治咳嗽的秘方，你花多少钱可以卖给我？”那个人一听就笑了：“哎，我就是一个退伍的老兵，我无家无子女，所以我退伍的时候，我的长官说：‘哎，你看看你退伍以后，你靠什么生活呀？我这有个方子啊，你把它做配好药之后，你就去卖咳嗽药去吧，1文钱1包，你可以顾你的生活。’说这里头没别的，就是海格叫法清代2味药，就这2味药为什么能治这个妃子的顽固的咳嗽呢？因为皇帝又爱上别的女人了，所以这个妃子肝气郁结，气郁化火，郁火上扰，它是肝火犯肺的咳嗽。用代膈散正好合适，别的医生哪能想到这个问题呢？第4个，肺肾阴亏，干咳，咳声短促，痰少黏白，或者痰中带血，或者声音逐渐嘶哑，口干咽燥，或者潮热全红，手足心热，盗汗，精神疲倦，舌红少痰，脉细数。治法呢，滋养肺肾，滋阴降火。有2个方子供大家选，一个是沙参麦冬汤，一个是百合固金汤。我这2个方子都出方例了，兼科学的可以加3七粉3克分出。疲倦、怕风自汗，特别容易感冒，舌淡苔薄白，脉弱或者沉细无力。治法益气补肺，化痰凝嗽，用补肺汤加减。我这里也出了个方例大家下去自己看。那么上述的症候谈完了，那我们不能够对临床上的所有的咳嗽就分了这么几种，我们都能够手到擒来，使它获得疗效呢？不是，是下面我要谈几种特殊原因的咳嗽，用上述的方法没有效。第一个，鼻后滴漏综合征，也叫上气道咳嗽综合征。这个病是感冒以后或者鼻炎之后，导致了鼻腔分泌物后流，后流就刺激咳嗽感受器或者炎症刺激感受器后鼻腔有炎症，咽喉部有炎症，刺激咳嗽感受器，就出现了以咳嗽为主要表现的一个综合征。这是临床慢性咳嗽的常见原因之一。你用前面的方法怎么治都治不好，
这个病学龄期儿童发病率比较高，尤其是在西北啊、东北啊那个高寒地带啊，很多学龄，我想我们今天听课的有西北有东北的，很多学龄期的儿童捅着鼻子不断的咳嗽，嗓子吭吭吭你说这属于什么科的病啊？属于内科、儿科、五官科、跨科的疾病，所以特别容易造成漏诊或者误诊。它的症候特征是什么？咳嗽经久不好，时间常常超过2个月，咳吐或者回吞粘痰咳嗽吐粘痰，或者这个痰呢就从后鼻道下去之后就咽下去了，嗓子发痒。有的人他自觉有液体从后鼻部流入咽喉，咽喉有异物感，有频繁的清嗓现象，可以伴有鼻塞、流涕。那么检查咽喉部呢，可以看到咽喉壁有粘液一样附着物，甚至有的时候你能看到那个粘液往下滴流，咽喉壁滤包明显增生，甚至出现了鹅卵石样改变一个包一个包的像鹅卵石样改变。肺部检查没事，血常规化验没事，五官科相关检查可以诊断为各类型的鼻炎，慢性鼻炎呀、鼻窦炎呀、过敏性鼻炎呀，也可以诊断为咽喉炎等等。那怎么分析这个病的病因病机啊？中医把它归属于9科，有的把它叫做鼻渊，有的把它叫做鼻球，有的把它叫做喉壁。这大多数肺体素体肺脾气虚，痰和郁互结，又感受风寒风冷所致。风寒风冷侵袭气道，邪气聚在气道，肺失去了宣发肃降的功能，就出现咳嗽咳痰。脾虚气热，运化失司，失聚为痰，结至于鼻咽喉，就会有了痰浊流滴。所以有痰浊还是由于脾气虚，痰和气互结，阻塞咽喉，气机不利，所以总觉得嗓子有异物感，频繁清嗓，时间长了，那就出现了病久多瘀就出现了痰瘀互结，痰瘀互结结果就出现了一些改变。什么改变？咽喉壁有滤包增生样改变。鼻为肺窍，咽喉为肺脾所系，所以病位要从肺从脾来看，病性呢要从痰，要从瘀，要从虚来看。所以这个病是本虚标实的症候。治法补虚祛风，痰瘀同治，要从风，要从痰，要从瘀来看，寒温并用。我现在介绍的这个方子，玉屏风散和辛夷散适当加减，这是我的师兄在西北工作的他的经验，他在杂志上发表过文章。因为那个地方地势高，风寒重，很多上小学上中学的孩子都有这类的病，所以他创立了这个方子。下面是他的常用药物和常用剂量。鹅不湿草这个药是治疗鼻炎的专门的药，甚至有个成药就是鹅不湿草片治疗鼻炎。但是如果用量大，它对胃有刺激，有不少孩子会感到胃痛。所以一般情况下，我们用量就在10克左右。这个方子的黄芪、白术是健脾补肺的，荆芥、防风、高本是疏散风
寒的，辛夷白芷川芎是通窍疏风的。木蝴蝶也叫玉蝴蝶，利咽润肺，疏肝和胃，敛疮生肌，细心，温肺散寒化饮。折贝母化痰止渴，桃仁化瘀，配夏枯草软坚散结。那么这样配合起来，祛风痰散结滞。鹅不湿草呢，专走鼻窍，我刚才说了，发散风寒。生甘草清热避咽，痰多的配合二陈汤，配合三子养心汤，食欲不振的加焦三仙，